老师听新闻第一集，夏兆一云端教学台。各位好，我是夏兆一，在这边跟大家播报哪吒听新闻。炸鸡大师咬滚鸡皮饼干，全台麦味登首卖。讯息来源：2021年7月28号，麦味登。炸鸡大师新推出的摇滚鸡皮饼干，是原选国产鸡胸部位的鸡皮为原料，手工去除鸡皮上多余的油脂，再以独家配方香料进行腌制按摩，裹浆裹粉后快速油炸定型，让鸡皮饼干呈现金黄外表，并产生独特香气。再经高温烘烤，逼出多余油脂，更加强酥脆口感，这就是炸鸡大师的摇滚鸡皮饼干。台湾企业家推出虎烧鳗鱼冻，与日本同步，一起看东京奥运吃鳗鱼饭。讯息来源：2021年7月28日。台湾企业家的虎烧鳗鱼饭属于关东口味，循日本古法虎烧技术，以独特酱汁调制而成，先蒸过再烧烤，鳗鱼皮薄肉厚，口感柔嫩，铺放在台湾一等米的白饭，丰厚油脂香黏与白饭的清香，每一口都是绝佳享受。看一下鳗鱼烧烤过的，铺在白饭上面淋着酱汁。每一口都是绝佳享受。防疫养生杯，美食线上赛，中珠餐厨系勇夺四金二银。讯息来源：2021年7月27号，中州科技大学。金奖作品糕点设计理念是以天然健康、少加工、适当烹调料理为诉求。外皮采用天然抹茶粉，再加上养生素材，使用在地农特产月光米米粉与玄米油替代奶油作为产品主轴，搭配桂圆、红枣、枸杞、白凤豆沙熬煮的内馅，使得整体有着淡淡米香，烘托出桂圆、红枣、枸杞的香味，甜而不腻，米香味十足。这是得奖产品，还有大厨们，各位的得奖证书。全国风云评鉴，台东喜获头等奖。讯息来源：2021年7月23号，台东县政府。今年春季百花盛开。三至五月是荔枝及龙眼花蜜采收季，因雨量少，蜜蜂采蜜次数增加，让蜂蜜值雨量均优于往年。消费者只需认明蜂蜜罐上的产销履历标章及国产蜂产品认证标章，每瓶蜂蜜都可以追溯来源，消费者可安心购买源自于好山好水的台东所生产的优质蜂蜜。